时光荏苒呀，朋友们。距离我从北京回到我的东北老家已经过了5天了，我竟然忘了一个事情。回家第一天睡得太爽了，回家第二天大年三十买菜就跟不要钱似的，一顿疯抢。好在呢，这晚上啊做了一大桌子的好菜，而且我们还照了一张全家福。回家第三天亲戚来串门了，免不了一些每年都会问的问题。你哪天回来的呀？你在哪上班啊？有没有对象呢？回家第四天，哎，左边左边11点方向二楼有个人。回家第五天，我正开心刷着微博呢。我突然想起回东北有个任务，就是就地取材，然后在东北找一些电动车车主们，去了解一下他们使用电动车的情况。我还邀请了我妈。总共跑了大概有6-7个地方吧。其实在东北这个温度啊，在对于电动车来讲就自带阻碍的这种地方，其实我刚开始去的时候还是挺兴奋的。出发。一会儿你那个找那个电动车车主沟通的时候，你得提前跟人打上招呼，说声过年好。哎呀，侄子，礼貌问题嘛。OK， 那我觉得这次拍摄吧，跟以前应该有挺大不一样的。那是肯定的，咱们这儿多冷啊，有几个敢买电动车的？嗯。再说这-20多度，他也用不着多久啊。但我觉得咱俩还是得去问一下人家车主，是不是担心这些、啊。我现在在长春，这有山，这有山是个商场啊。然后这儿有个地下停车库，然后刚刚看到了4个充电桩，所以现在想去看一下这充电桩那儿有没有人。这里有2个充电桩，但是你发现这个充电桩的车位呢没有电动车，全部都是油车站在了这个车位上。走吧，这地儿没戏。 1 hour later、啊、那我现在在力旺广场这边，是一个特斯拉专属充电的位置。我们可以看到这块有3辆特斯拉都在这充电，但是呢没有车主，可能车主又去逛商场了。啊，又不在车内，这没有车主。要不我们在这蹲点儿吧，在这蹲1个小时。Later。哎，还是没有人，一个车都没有，我们又白来了一个地儿。哎，那么多充电桩，一个车都没有。天空是蔚蓝色，窗外有千纸鹤。虽然啊，我们受到了一些外力的阻挠，但是我跟我妈还是继续跑了几个有充电桩的地方。但是我们调整了一下策略，因为刚开始我们去的呢是一些商场下的停车场，我当时就觉得那如果我停在那儿我没事儿，我也不可能在车里待着，肯定去逛街去了，对吧？所以我们去了一些室外有充电桩的地方。长春中东的瑞家家居广场，我现在在中东七彩城，这后面是一个欧亚超市。我现在呢在这个长春的新天地购物中心，这是一个商场。Later。 在东北拍就有一点不好，你看你手，咱们待一会儿就冻红了。太冷了。冷吗？走啊，上店啊。哎，等会儿等会儿，缓一会儿缓一会儿。现在去哪儿？哎，等一下等。小朋友，你是否有很多问号？虽然冻成了那个狗样子，可我是有意外收获的。我当时碰到了4位非常热心的车主。电动车续航表现如何？续航大概在300左右。300左右。啊、在长春怎么待不够用啊？冬天这个车也就跑个200公里左右。啊，空调。那就是它续航310，但是冬天大差不多现在能跑189。189吧，啊，实话实说啊，因为这个这个车它这冬天暖风，我开到32度。啊，正常标的是400，嗯，然后它这个现在冬天的话，大约就能跑个257公里。在东北为什么选择买电动车？之前考虑过油车，之所以考电动车是因为我看咱长春这个趋势，因为也没有往外省走，
长春的趋势现在怎么长春的公交车啊都已经新能源了，所以说我们也想向国家号召，因为新能源比较节能，而且在家里头说的话在也比较省一些。不管你是开啥牌的，首先我们啊就是跟上国家的政策啊，绿色环保要与时代接轨啊。你认为我省钱吗？平时的用车场景是什么？在室内跑滴滴啊，主要是用来跑那个滴滴。我就选择室内用车，九台、吉林、有双阳，就是这都可以。那这都没多远。在东北充电是否方便？在这个充电桩非常的发达，发达到什么程度？就高德跟那个百度啊，地图一打出来。电动汽车充电桩哪近哪有就近，一个多小时充满，快充。充电不算太方便。为什么这么说？因为它有的地方没有啊。那咱跑个就是不算在长途的话，半径在100公里，跑过去以后就得赶紧往回跑，不敢干别的活。有的地方没有充电桩。如果续航里程和车内温度二选一，您会选哪个？我不知道其他人，但是我是孩子在车上的话，我觉得温度比续航重要。首先那个咱们得保暖，我不可能说我为了续航远我就冷，完了我就不开空调，这个不会的。长续航吗？你也想选择长续航？长续航能多拉点钱。车在室外放一个晚上，第二天会掉电吗？会掉的不算太多的。那没有没有。好了，那这就是本次返乡的一个小记录了。如果大家有什么问题的话，可以在屏幕下方给我留言。同时呢，也要祝看到视频的你新春快乐，万事如意，拜拜。彩蛋环节，新年快乐，新年快乐，新年快乐，求进年。